场秀，都来斗去，也能斗去斗去，有过不犹豫，命令下到抽去。欢迎您收看全民最大党。就是行政院长吴敦义哈啊，欢迎收看今天的啊全民最大党，全民做老板，全民做老板，全民做老板。各位老板啊，大家好哈啊，我们今天啊在这个节目当中讨论什么样的题目呢？就是说啊，这次这个啊总统大选的啊副总统的辩论呐，哦，有人很可爱啊，是讲我了哈，啊，有人很厉害，还是在说我，哦，啊，有人要回家管太太，啊，那不是我，哈哈，所以你看得愉不愉快？哦，我们先来讨论这样的题目。那么，其实我觉得呢，哈，这一次所谓副总统的这个啊候选人的辩论呢，啊，小弟本人呢，称职而已啦。好，哦，我给自己这个满意的程度呢，不敢太过了哈，至少我觉得应该有85分了，啊，还有很多进步的空间呐，哦，那我想今天啊第一位请到的啊就是这个啊出生之犊了，相当的了不起哈，啊，亲民党总统的候选人哈，那么林瑞土啊不是，哎，林瑞雄，啊，林教授，还有啊可爱的手语老师哈，艾琪老师，好，欢迎他们。所有观众朋友大家好。我因为在辩论会的时候的人家说我讲话太快，口齿不清，让我的手语老师啊比得不清不楚。我现在就来介绍我的手语老师，他一定比得很清楚啊，哦，我要开始讲了哈。我不是林瑞土，我不是庄瑞雄，我不是吴伯雄，我不是吴伟雄，我不是台湾黑熊，我不是台湾狗熊，我不是四川猫熊，我也不是神经魔镜熊。你刚刚神经魔镜熊跟台湾黑熊好像一样，啊，哦，神经魔镜熊，哦，哎，老师你要看那一台啊，哦，那我是林瑞雄，好，哦，你看这个很镇定的，哦，这个啊，祝大家万事如意，好，谢谢，谢谢。接下来欢迎是啊，这次啊，听说要啊以议员的身份哈啊参选这个高雄市的啊立委哈，我们也希望他能够你可以达阵啊，祝福你可达阵哈，这个高雄市现任议员哈，你这个陈志忠啊，陈志忠哎 ，To be or not to be, that is a question.大家好，你可回答我了，欸，你可以回答，欸，我可以回答你。大家好，我是复仇王子陈志忠，欸，不知道各位选民，哦，看了这个副手辩论之后呢，开不开心？不开心也没有关系，因为今天明仔最精彩的世纪辩论将在晚上8点到10点，哦，希望大家呢，哦，能够，注意一下，哦，但是在这边有一个资讯要告诉大家，辩论什么？啊，辩论什么？就跟我跟尼可，我跟邱毅要这个国仇家恨一次解决。尼可基曼，哎，他的电影我有看，不错，还蛮好看的，很性感的一个女人哈。那我这边要跟尼可很性感吗？你觉得？啊？嗯？我说尼可基曼很性感，哎，啊，我在这边要跟大家讲哈，嗯，就是原本明天我们的辩论地点呢是在这个前镇的这个前镇的劳工大会堂哈，但是现在改到高雄市议会了哈，大家要注意这个消息啊。但是我觉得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要告诉大家，就是现在呢，大家一定要去处理这个问题哈。不管怎么样，哦，看你要去酒啊，要去唱，要去买啊，你一定要买到两台电视哈，因为明天呢啊，8点到10点是啊我们的辩论啊，但是到9点都还 OK， 但是9点开始了哦，9点到10点。啊，如果你没有两台电视的话，你就没有办法一边欣赏全民最大党，一边欣赏季中的这个辩论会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去解决这个 question。好，谢谢。谢谢啊，啊，非常谢谢。所以啊，志忠兄的意思是说，你去买电视了，哎，你可以去买电视，对对对，收看全民最大党。好，接下来欢迎是目前是政论名嘴了哈，啊，郑运鹏先生，好，欢迎。
大家好，我就是从以前立法委员到现在政论名嘴，但都是各位的清洁专家 Nice 蓬蓬郑运鹏。这一次的这个辩论会啊，我觉得还是真的，大家都知道我的立场是比较中立一点啊，真的是输家权可圈可点。你看另外一位，对不对？从头到尾就一直我感觉，然后那话也讲不清楚，然后又说自己没有缺点，这自我感觉太良好。那另外一位更糟糕，从头到尾我是来看辩论会，一直在那边苦着眉头，这不知道的人还以为小哥来了嘞，是不是？我整个看完那个过程之后，我觉得我一个看八点档就好，我看辩论。论干什么嘞？虽然夫人有在底下叫你一直要哎笑一下笑一下，对不对？哎，可是他还是我希望有些人不要自抬身价啊。对，这句话是说得很中肯啊，但是这从头到尾这个表情让我们觉得平常民生已经够苦了，我看看辩论吧，知道你们政见还这么苦。相反之下，朱家璇可圈可点，有系统的介绍自己的政见，我觉得还不错，我个人的意见，谢谢。好，谢谢哈。谢谢欢迎是我们新党的这个台北市议员哈也是药学博士一位专家哈，我们潘怀忠博士欢迎他。你啊，你乃叫你睡哦，不输啊，马爱你头张啊。大家好，我是台北市的市议员潘怀忠啊。刚刚我所讲的，就是这个我们一个广告台词里面的一个台词啊，那个是高玉山小姐啊跟我一起联合配出来的哈。那么因为高玉山小姐呢今天没有来，那为什么她没有来呢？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你们没有发她来啊，所以我就自己来了。这个选举啊是需要长期的奋战的啊，所以体力呢跟健康啊都要非常的照顾的好啊。潘怀忠在这边关心您的健康啊，谢谢大家，谢谢。那么感谢我们的潘博士啊，不客气啊。当然这个副手的辩论哈有人可爱，有人厉害哈。有人说是要回家管太太了啊，你看得愉不愉快？其实我在看这个辩论的当中啊，我觉得有些媒体问的问题实在很无聊了啊，问什么冷气到底有几台啊，你们家的冷气是几看多几块呢哈啊，是大金的还是那个日立的哈，我想干脆你再问问看他们的牌子是什么好了哈。所以我想问一下我们的林博士哈林教授啦哈这次您算是出生之犊啦哈，在政界来讲啊，当然您在学界我们大家是有目共睹您的成绩啊，谢谢啊。参加这样的辩论来讲，我没有想到您真的这么样的辩才无碍啊。你给自己这次的怎么打这个分数哈？其实要打这个你要开始比了。其实要打这个分数呢，我给自己是101分。101分怎么打？101分怎么打？不是101大楼了哈，我要讲的就是说101大楼有很多电磁波，因为我是电磁波专家，电磁波怎么比？电磁波是这样比哈。那美女怎么比？美女，怎么一样？怎么一样？所以美女就是电磁波了，美女就是电磁波，是不一样的。那两条跟5条不一样，那一条呢？一条也是电啊，2条是闪电。3条呢？3条是高压电，4条的更电更强，所以5条是因为会放电的叫辣妹，是这样吗？那是那林博士，林教授不一定要把场子搞到这么难，谢谢林教授。好，那电磁波跟大家讲解就可以了。那主要呢，我有讲过，在辩论会上面讲过，如果我当上副总统，两岸最重要的就是公厕。我是说公厕，公厕啊！你比什么 ？WC 不是公厕、啊，我是说公共政策啊！你把它比成厕所啊？那我的政策不就是晒啊？公共政策，公共政策哦，公共不是？那你刚刚既然已经比到公厕也好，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公厕怎么比？这个是 W 加上 C 啊，这个很重要了，因为如果你人到国外，人生地不熟，不会讲英文，讲外国话啊，突然遇到尿急的话，要上公厕就比这个了，公厕啊，公厕对吧？啊，当然了，我有讲过《海角七号》里面，有些台词啊，山也 boat， 海也 boat， 你比这是什么？船呢？不是 boat 是 BOT。B O T 哦，那船，那你既然就是比到船了，那应该对交通工具也是很熟了哈。飞机，飞机，火车，火车，汽车，汽车，机车，机车，摩托车，摩托车，摩托车，机车怎么都一样。对啊，再比一次，摩托车，
机车。机车。我问机车。教官。劳斯莱斯。劳斯莱斯我不会比耶。很简单。可以了啊。BMW。BMW。好，这个可以。你到底要表达什么？你的 tempo 可不可以稍微快一点？因为我们是现场的节目，不好意思。我的表达就是说，所有的交通工具，我刚刚比的东西，通通有电磁波哦，所以说大家无时无刻都在电磁波的侵害当中。你要不要蹲到防空洞里面去就好了，好不好？那里也有电磁波，防空洞也有电磁波，哦，这样电磁波啊，祝大家万事如意，身体健康。谢谢林教授哈，谢谢林教授。林教授对我们现场的 tempo 比较不了解哦，我们的手语老师啊笑得还蛮开心的哈，我们两个真是天生一对的哈，很好的搭档组合，荧幕的搭档哈，我们进广告，马上回来。